现在就是咳嗽是吧？还有气短。哎，这有痰没痰啊？可住呢，几月的痰少了，那边痰多了。啊，现在这痰还黏不黏啊？黏的，黄痰，现在还有黄痰是吧？痰也有黄痰呀。现在还有白痰和黄痰，也是黏的，对吧？啊，还有什么不舒服啊？没有了，有什么过敏的药物没有啊？没有，以前除了这个肺的纤维化以外，还有没有得过其他的病？没有，其他的都很正常。不吸烟不喝酒是吧？吸烟不喝酒，大小便怎么样啊？最近还行。睡觉怎么样啊？就这2天睡觉不是老好，在床上睡不着觉啊，还是中间醒啊？中间醒反复去睡不着，想睡不着，就这2、3天。吃饭怎么样啊？吃饭也不是说那老好不想吃饭是吧？啊，吃饭也吃的少，不想吃。好的，我看一看舌苔。平常喜欢吃凉的，喜欢吃热的？热的不干的，吃凉的会怎么样啊？吃凉的也牙不行。牙过敏是吧？哎。你看你还有什么要问的啊？要是没有什么问的，我就给你开点药。